高雄昨天晚间大雨炸裂，在空中不时伴随雷电交加，而位在三民区清丰街的一栋民宅的冷气室外机就疑似被雷电给打中了，造成闷烧，还有冒出大量浓烟。而另外中山大学宿舍更是因被大雨灌进来，让学生忙着拿本机扫水清理惨况。另外更有加油站的监视器拍下风云变色的恐怖瞬间。上班中的人员急急忙忙躲进加油岛里头，也直呼这根本是台风等级。协定之间加油站外下起了大雨，一阵强风不仅把垃圾桶给吹倒，还吹到了加油站入口处，整个垃圾满天飞。眼看着雨势风势逐渐增强，加油站人员赶紧躲进加油岛里面。雨水毫不留情地打在玻璃上，狂风咻咻叫，加油站的员工躲在里面，真的吓坏了，直呼这大雷雨根本是台风等级。而中山大学的宿舍也因为这场大雨淹水了。宿舍2楼平台变成水池，舍监的一名同学拿着水桶把平台的水往外倒。住在宿舍里面的同学也很忙，因为冷气管线不仅漏水狂滴，地上也是从窗户灌进来的雨水。学生无奈拿着本机扫水清理。是昨天的雨真的是暴雨，感觉是用到的，有几间可能有在滴水。由于瞬间强降雨，造成部分的房间短暂的淹水，校方已经紧急协助处理。而大雨炸裂还不时伴随雷电交加，警消获报三民区清丰街一栋民宅冷气室外机疑似瞬间被雷击击中，造成闷烧，冒出浓烟。屋主及附近的居民赶紧跑出屋外查看状况。他们说有听到烧焦的烟味啊，他们是说打到后面的那个冷气附近嘛。还好整起事件并没有人员伤亡，详细的起火原因还有待厘清。气象署提醒，周5、周6这2天是降雨高峰，中南部都是热点，民众要严防豪雨。就王梦婷、肖志远在高雄的采访报道。